李相夷，李相夷，李莲花，李莲花，真是的！啊，方多宾，哎呀，刚才真是吓死我了。 这幸好我躲得及时啊！刚刚有好几个怪物过来，那都是些什么人啊？你没事吧？啊？我有什么事啊？哎，不是你,你你你你你你干什么呀？别动手动脚摸来摸去的，莫名其妙，整天的，神经病似的。啊，怕你出事而已。 那个蜡烛有问题，还好你没有点。我跟阿飞幸好上次那位白衣大侠出手相助。白衣大侠？什么白衣大侠？对，你可有见过。白衣大侠。唉，还白衣大侠呢？刚才那几个怪物过来，吓都吓死了，直接躲在这个门后面，连个鬼影都不敢看。你也不早点过来。哦，竟是如此。 刚才那些人逃走的时候发出一些喊叫声，怕是在召唤同伴。咱们最好赶紧离开。你的嘴是开过光吗？废话，动手！你猜这回白衣大侠会不会再出手？李云花，快帮忙！ 难道是我想错了？他连剑都拿不到，不可能是白衣大侠。这怪人动了一下内力，就支撑不住了。丁力花。陆少侠，原来是你们。 先一起杀退这些怪物，先别追了，把伤口包好。他们闻见血更兴奋。 多谢陆兄方才出手相助、啊。我路过，正好听到有打斗声，便过来看了一眼，没想到是你们。这个村子十分隐蔽，陆兄为何会在此呢？实不相瞒，三年前我与我的一位挚友，昆仑派乾坤如意手金有道，约好在这附近的八荒混元户比武，可是我在这儿等了他一个月，始终不见他来。我去昆仑派找他，才知道他已经一个月没有任何消息了。此后。 我便一直寻找金兄的踪迹。难道当日在女宅，你怀念的那位旧友，就是金有道？我们约好比武的日子就是三年前的今天，此后每一年的这一天，我都会来这附近等他。我相信，他绝对不会是失约的人。比武，乾坤如意手素有侠名，吉人自有天相。不过之前我来此处，附近都是山壁。 今日却发现原本山壁的位置开出了一条路，我觉得奇怪便走了进来，发现了这个村子。突然开出的路，嗯，想必不是突然冒出来的路，怕是这个村子一直留着一条与外界联系的通道，根本就不是什么隐世之所。他们身上还有吴心怀，难不成也和南印有关？南印，那个灭亡百余年的异族。 若真是这样，恐怕就更糟了。现在莲花不知道被带去了哪里，她现在连剑都握不住，她真出了什么事，根本就抵挡不住。我不会让她有事的。